好像没有。有人说这很像外星人的基地啦。嗯，他一直传送一些什么电波。过不久之后，这里就会有麦田犬。这好缤纷哦！看过呢，慢慢，这么超级被看。有没有？有没有起鸡皮疙瘩？这里是方言。我这像收到，那这里挨到啦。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哎呀，欢迎回来，欢迎回来！哎呦，这么想你，真的我好想跟你啊！还好吗？还好吗？还 OK 咯 ，OK 哦，可以复工就已经很赞了。好好的看一下大家，跟大家说说话。好好看一下大家。你再不笑脸。今天这个团队的 rundown。这么大一张，这么大，就是为什么要这么大张呢？因为一个弱势，一个老花呀。金门网李炳辉之后，又一个代表团体。我们叫恐龙兄妹。对呀、啊，你看，可爱吗？这是我妹送我的。今天是海派兄妹，因为你们上次去基隆，意外的回响很好，哎，你们的第二集基隆已经来到了300,000的点击。哇！再来一个破百万，破百万，破百万，破百万！所以这次我们是彰化打卡返乡之旅的 Round 3了。哇塞！哎，我们彰化真的是26个行政区，已经收集了大概十来个左右。对，刚好十个。哦，刚好十个。对，我们这次要往海线走。是我们一共要收集6个彰化的海线乡镇。哦，彰化海线应该是鹿港吧？鹿港去过了。鹿港去过了，还有什么？双塞啊，双塞啊，双塞给你新港嘛。王宫的那个。对，王宫方院，然后下去有一个最西南的，好像是大城。南队。哦，厉害哦，彰化人，彰化人不得了。拜托，我要小心一点。我一不小心我就接到彰化代言的了，我要小心一点呐。今天真的有可能，我帮你安排了一个大来宾。第一站要先去和美，和美我挑了3个点给你们。嗯，一个就是我有老字号60年的肉松店，他们有纯手工制作的手工脆肉丝。肉松。然后他就是你要去买伴手礼啊，什么什么都可以在那边买，已经来到第三代传承了。第二个呢，就是今年才新开幕的早餐店，它是用挂包就算了，里面还有可以夹咸酥鸡或者你们彰化人最喜欢的控肉。然后就是和美今年新开幕的早午餐文青早餐店，年轻人开的哦。酥鸡好潮哦。对。第三个选择就是呢，和美镇上市场里面的排队平价小吃店越南美食，有法国面包、炼乳咖啡、春卷等越南家乡。法国面包。哎呀，你要回乡了。法国面包，好吃。3选1哦，你那么久没有出来，那我们就吃。OK 的。两个月没有上班，快一点。好好好。我太会别麦克风了，太久没有别。是，哎，是这里吗？是，可以啦。摄影师会生气。你真的开啦？我开吗？不。你其他都没帮我开，你尽力也帮我开吧。你有来过和美吗？有了，在我们彰化旁边，彰美路，彰化到和美就是彰美路啊。我们刚不是走彰美路吗？哎，你知道和美最有名的是什么吗？和美就是纺织雨伞嘛，是吧？对，但我们要来吃早餐。哎哦，来和美吃早餐哦，有点怪耶，从来没有。假包。因为我跟你讲，我们的 rundown 设计是这样的，我们到了台中大概是9:30，大家肚子饿了，要先吃饱才能开始拍。所以来告诉他和美有什么好吃的，对吧？大家都饿。而且这个感觉很文青呢，对啊，今年新开的，新的呢，可可爱爱的店，神经病大叔，是你啊，你哎，重症型啊，太重症型，重症型，出早餐，有啊，有那个感觉，那个，一手龙，对，这是早餐店呢，有点不可思议呢。
哦，这个框子真的看到都流口水呢。哦哦，哎，我感觉你意面爱心处理，阿伯套暖。但是这个控肉是我们彰化的控肉啦。对、啊。我看到，我先看到就好了啦。好水啦。哦，水水水水水水水，哎。啊，所以啦，这个蛋是厚的那种蛋耶，哇，煎的很有诚意，煎的很有诚意，不要等它，你赶快吃掉。哇，这个色泽，还有这个，还有这个，哎，咸酥鸡，哦，先吃，先吃，先吃，哎，这个野菇也好吃，这个看起来好吃。哇，这个是松露吗？你看，你看这个野菇看起来超好吃的。松露野菇哎。啊，怎么会这样？它的挂包的皮是。是黄色的，看起来超讨喜的。加高追啦！哎，你看我的蛤蟆，好饱满啊，好丰满。好大颗哦，好像陈木青的眼睛啊。不要这样影响食欲好吗？吃着面看着人家的挂包是怎样？这个挂包皮，我说什么？挂包皮啊，这个挂包皮。好软嫩哎，是软嫩的，跟我们平常吃到的挂包皮的口感不太一样。你没有想到咸酥鸡可以这样子包在这里面。好想你吃这个跟我讲话，我觉得现在是晚上，因为这是属于晚上的气味耶。不是要配啤酒，不是一大早的。嗯，你要啤酒我可以慢叫。很汤啊，我今晚很汤啊，我够行的。来来哦，你不要及时行乐吗？你不要，每天都要啦，这样子我就每天都要，哎呦，那你可以撑到几点？我跟你在一起可能不好撑哎，哎呦，好香啊！一大早吃这个实在是太了吧？哎，我一大早吃这个就是用它来怀念一下台南，来彰化怀念什么意思？我会把那个食物归类为说，这是哪里，这是哪里。一大早吃饭就是有一点在想念日本，这样。一大早吃意面，就是应该是属于台南。那如果空肉饭就是彰化，大概是这样，会有这种归类。我觉得我再也忍不住，跟这个我要吃这个空肉。完了，骨子里还是彰化人。虽然嘴巴说台南，但是你看我，给你垫点，反正我给你垫点。我一个人跳舞，从清晨到日出，有没有？他跟我抢。哎呀喂呀！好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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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吃到这个肥了，嗯。嗯嗯嗯嗯嗯。有咬劲的那种吗？还是入口？吃到这么肥了，这个 Q Q 端端的肥了，就是 Q Q 端端的，就觉得心里特别的舒坦。太棒了，我们家又回家了。那你刚刚说和美出产两大什么东西？那个纺织嘛，嗯，雨伞嘛。那你知道和美出产的雨伞全部撑开来可以遮住半个路程，它行销到城市。哇，开枝散叶啊！哦，台湾之光，我为你撑伞。那你知道和美的古称是什么吗？古称，古称哦。哦，它的原名应该有。也是有个伞之类的吧，塔里伞，塔里伞，主语吧，是指冷与热的交界地，气候温和，环境优美之境。嗯，塔里伞。知道工业就是纺织跟雨伞为和美人带来财富，和美人就形容和美的冰室车是指彰化城最多。应该是园林哦。园林能开冰室车吗？园林能开宾利车。对不起，我又误会了。一个宾是一个宾利，彬彬有礼的彰化，你看。没错，和美还拥有全台唯一民营气象站，这就是和美啦。我们路过一下，吃个早餐算打卡。嗯，彰化的第11站。对，彰化第十一站。get， 而且还是跟我妹妹，开心，开心。我们要去哪里啊？方苑。方苑啊，好啊，骑海牛啦。不好意思哦，因为据说您骑过3次海牛了，所以我们就不安排您骑海牛了。啊，好好，这种天气放他一马吧。对对对，太辛苦了。方苑大家最知道的就是王公鱼港。对啊，就是吃鹅啊啦。想必你鹅啊也吃遍啦，海牛也骑过啦。带你去一个方苑。
台各地都有很多种。北贡寮、中王宫，对，然后南垦丁，对，嗯。啊，先生，明年要请我去看一下啊？谢谢，谢谢啊，谢谢。等一下，大牌就来了，等一下，你自己帮自己牵线。大牌哦。对。哎呦，你知道谁是方院人吗？九一啊。还有你隔壁那个正在开车的司机大哥。他不是二零。他的出生地在方苑，没了，出生在方苑，然后二零长大，现在又说他是方苑的，啊，户籍在方苑呢，这样子哦。方苑为什么叫方苑呢？啊，方苑哦，我知道，因为他以前的名字叫环南碗，叮咚叮咚，但是这个是比较不好听的，就是以前就把那种原住民叫福番，哦。碗是碗家的碗吗？应该是一个。穴的那个挖吧。哦。他因为以前鹿港早期是港口嘛，他在鹿港慢慢淤积之后，要进到鹿港里面去卸货就进不去，所以变成说他会从那个王宫这边才做一个进出口。他王宫后面又淤积了，所以才到方苑。所以之前大哥有讲过那个一府二路三艋甲四坡道五宽洼就是这边。哇，好厉害哦，彰化代言人。大哥是他，县长如果来的时候，就麻烦你好好表现了，大志哥。好吧，有劳你。麻烦你站西位。那等一下就麻烦你开车了。好好到了那边啊，好多哦。好多好多的风车哎，但是这是向日葵啊，不太爱转不转的，真的是发电的吗？它本来是来制造发电，但是有一些原因就没有，还没开始启用。哦，很多人都会来这边拍照。用这个发电哦，很酷哎。它整排转起来应该很壮观。对啊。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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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这个地方就是在方苑。方苑。哦，方苑的私密景点。或者你 Google 小风车秘境。小风车。秘籍，秘境，秘籍小风车。有人说这很像外星人的基地啦。嗯，他一直传送一些什么电波。过不久之后，这里就会有麦田圈了。黄牙 Bobby 现在来到彰化的王宫。对。然后我们来拜码头。为什么？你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故事太长了，你好好讲一下。就是呢，大概在1897年的时候，那时候台湾地图上这一块还叫王宫，宫庙的宫。哦。然后那时候呢，这边的居民就是感念翁牙公在这边很显神迹啊，保佑这边的子孙。嗯嗯。然后他们就把这边的地名就改成王宫，但是台语的念法一样是翁金。嗯。对，就是为了感念王爷保佑这边的拜王爷的宫庙，所以叫王宫。哎，那宫地。哎，这是王宫的起源在这里。刚刚沿路上看到很多他在欧欧啊泡欧啊，嗯，但是大志哥说来这边有一个新的东西可以吃，不一定要吃欧啊。对，他说在地人会吃的，他回家都会来吃。对我们来说是新的哦，对我来讲真的是很新，真的。这是他们的日常啊，王宫日常。哦，哇，真肥哦，那很疗愈的。你就坐在那边，然后跟这些好朋友这样聊天，你会就一直单纯的做这件事情。哎，讲着讲着就到了。哎，你好，我的前同事有来过。哎，对。哎，我昨天才跟恁爸恁母去游泳。真的？哦，恁爸恁母拢跟我去游泳。阿叻哦，哎呀。爬山杖啊，恁爸接杖。哎，对。阿叻好，阿叻。阿叻。你讲侬。哎，听讲你有啥物机杖兵哦？对，他们的绵绵冰也是蛮好吃的。绵绵冰哦，对，哎哦，还有香槟吉亚冰哎，这是小时候的香槟哎，好怀念的味道。对啊，叫香槟妈妈。阿内好，应该是吧，应该是。啊，我爱听的听多高八港饭。哎，美女来吃冰，美女美女。Hello， 那你从哪边来这边？你从哪？哎，对，哎，谢谢个好朋友，对啊，贵高啊，人都贵一个高。
安山，对对对，哎，西安山，西安山的对哈，高雄哦，哦，走到高雄啊嘞，我就去西安山，对对对，我见啊嘛，跟恁爸恁母也去，安嘞安嘞。好朋友了，好朋友。哎，真的吼。啊，对对对对，我挂墨镜。哎，一家出美凤嘛，安尼。啊，对对对，美凤姐，我最身材够好。啊，恁去西什么山？西安。啊，西安山，西安山啦，嘿。啊，对对对，啊，教阮爸，教阮妈。嘿啊。啊，我教阮妈，较像啊，教阮爸。教恁妈。啊，教阮妈对对。拜托恁爸这个。啊，对对对。哦，较大个，嘛唔是较大个，这个嘛叫做小壮兵。安尼吼，还有一个减重兵，另外一个肩长你讲。对，啊，有啦，姐姐啦。对，我记得小时候要跟阿嬷一起过端午节才会吃减重，因为我阿嬷很喜欢吃。哎，你甲看哦，而且卖鸡鸭饼对面嘛卖鸡鸭饼，像那因只鸡鸭饼遮济哈。系啊。哇！对。哇！好好好好。好，谢谢。哇！鸡掌一碗两粒鸡掌哎。哎呦！哇哇哇哇哇！好可爱哦！哎呦喂啊，第一次看到。卖只鸡掌饼哈。为什么？为什么？是啊，什么灵感？不瞒您说，端午节的时候，我家就是把它放在冰里。哦，真的哦。哎，这是彰化特有。我们只是把它冰的冰冰凉凉的，但是我们没有说把它真的跟冰，把它当冰品吃。嗯。嗯。我真的好勾搭你。一种组合啦。哇，这好 Q 哦。它这个冰的味道跟冰掌搭起来好奇妙哦！这冰应该就是香冰冰吧？啊，这个点味好久不见啊！哇塞，因为小时候跟阿嬷一起的那个画面，也是不是跟你讲保姆？对啊，对。那个在什么山呐？迄个啦。什么什么安？迄个西安山啦。西安山。哎啦，你们华山山。哎，讲华山山啦，我讲我较熟啊。啊。一个怀念的机会，你长大以后还有吃鸡掌吗？有啊，我喜欢吃，我每年都吃。真的？我第一次这样搭，哎，好喜欢哦，很有新鲜感。这是人家的古老传统，嗯，但是对我来说是新鲜的第一次。这个什么？花生蜜。哦，我刚以为是什么桂花，哎，就是花生。这边是多吗？跟这个有异曲同工之妙，哎，它就是冰跟那个料是分开来的，而且这边吃冰很奇妙哦，一吃下去以后觉得风整个吹来是凉，好凉，哎，整个开始舒服了起来。哎，它里面的花生粒是真的插头刀够脆脆那种冰哎，插管。老板，老板，你们店开几年了？六七十年。老店的啊，怎么会想说这个组合鸡掌加这个冰？就是因为我们这边人啊，他们夏天去出海捕，嗯，啊都吃不下啊，嗯，啊吃不下就拿冰桶，然后带我们的冰，然后再带鸡掌，然后去出海捕，就中午就可以吃了。哦，这个算是他们这边讨海人的便当。对对对。那为什么这个鸡鸭冰会这么多间？大家就是有钱，大家赚的。好，有钱大家赚。了解了，就是比较及时。那你们的花生冰怎么会想到用清冰的那个基底，中间加炒的花生粒？因为我们这边算方院，就是沙石地，它是产花生还有芦笋，啊，我们这边的炒花生也是比较出名。对，就加进去融合在。所以是在地的食材。在地食材直接这样。对吧？一来的时候我就来再见哦。地哦，难怪。掉掉掉掉掉！嘿嘿，咱家刚把我买油蛋嘛，嘿嘿嘿，西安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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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老板还在后面等。哎呀，好，花生啦，花
称啦，对啦，砂石地。重点就是说，你有去过锡安山吗？我知道他在高雄。哦，你知道？哎、欸、哦，在高雄这么出名。下一班我们就去锡安山。喜欢吃榴莲吗？榴莲喜欢啊。有榴莲冰，哇，好多，你们好多，哎、欸，你看，你看，好多，里面好多种，哇，这好漂亮，哇，好美啊、哦，妹妹，妹妹，在这里，在这好漂亮，你看一下，跟我们一样的颜色，哎、欸，真的，橘色的，哎、欸欸，以后这个就叫海派吉亚冰，它、啊、本来叫什么？它是芒果吉，芒果，那就叫海派，海派兄妹冰，你那个来起那个起笔了，没看。不要这么任性，这边海派兄妹兵在哪里？在哪里？下面中间这边。要求都没改哪个品牌，要求嘛。即将脏话代言人呢？哎，兄妹，当然来跟你讲，哎，老板，我要五只芒果奇异果。我讲我们没有卖这个，讲清楚啊、哦！海派兄妹兵，哎呦呦呦，不可以吃掉。要记得由我们兄妹认证的台式架杠。海派兄妹冰，好吃，好吃，好吃！我告诉你，我告诉你，哇，好奇妙的组合，好奇妙的组合，挑战海派兄妹冰出题耶！它是整片的，你看，哎，它是芒果干哎，哦，酸瓜，这里面是芒果干吗？没有，是新鲜的芒果，吃起来这么像芒果干，好冻过了啦，哦，来啦。芒果偏甜，奇异果偏酸，这样融合在一起，比较有层次感，这样吃不腻。一种海派的滋味。海派，很海派。好哇好哇。榴莲的，太榴莲，榴莲浪漫，好不好？我刚刚就是这样，这样的时候就很榴莲了，哇塞。哇。爆炸性的榴莲，不会吧？都是榴莲。给你一下。哎呦！就抓棍子，然后一根一根插，就插中间这样就好了。就是正中间，啊，插歪了，然后就换你了。啊，要插多深啊？插到汤匙吗？好紧张哦！啊，成功啦！哇，插的有点歪。这竟然是手工插，哎，好好玩哦！你们这速度恐怕不够老板卖哦。不然老板插很快吗？对，这速度不行吧？对，跟插太慢，等一下就停住了。啊，我们已经两个人，真的假的啦？两个人在插了，还速度慢。他说插太慢会凝固。哎、欸，你也歪歪啦，你也真歪啊！你也歪去，你都六点半啦。才我六点半，我最近早上表现不错啦。我想要怎样？你的电牌插完，我想看。进来，要来不及。我们不要插太多，我们是海派兄妹。啊，老板娘，你示范一下。这个好像有比较快一点点，仔细看好像有一点哈、哦。一点点而已吗？稍微快了一点点，纯手工插的。我们来比赛好不好？我们一排看谁比较快，好插完。好，上面这两排给我们。留两排给我们。Ladies and gentlemen， 海派兄妹插吉亚冰比赛 ，3, 2, 1, go。我插太远了。跟我比赛啊！跟我比赛，不要冰你远的人，你差远的，差远的。好，是不是同步？差不多同步，但是我们让老板来评断，看谁差的比较好，好不好？这边是云星的，啊，这边是我的，你觉得哪一边差的比较好？以次数来讲，是这一边获胜。哒啦！啊，多久它凝固？大概4-5分。4-5分就凝固了。对。哇，王宫渔港长这样啊！你来过？你看过王宫渔港吗？我看过啊，但是没有看过这个灯塔。啊？但
姐，干姐，干姐。刚刚不是讲过了吗？要讲几次啊，摄影师大哥？发生什么事了？换你跟他讲在哪里啊？方圆灯塔。有人说这个灯塔像丝袜吧？丝袜？对，像斑马。斑马。我觉得你如果这样走，你就好像在斑马线。走斑马线？哎，你没事吗？在这修。干嘛？走路要走斑马线，好大。可是全台湾最年轻的灯塔，全台湾最少年的熊又去的灯塔，1983年，跟太阳大，七十二个呢，嘛无讲介绍嘞，七十二个姓啥物？姓都，姓都的啦，阿甲你赶快姓都的啦。Honestly, that's when I noticed things were changing. Lost myself in approval on the stages. 跟你说，今天约的大来宾，就跟他约在这边。啊，这么浪漫吗？这样子啊，好期待哦！我跟你讲，到底是谁？彰化县代言人，闹着玩。2023年的犹豫的好，压力好大哦！啊。刷脸，这样压力太大了吧？特别来宾到底是谁啊？哎，好，他又来了，特别来宾又来了，到底是谁啊？天哪，到底是谁？欢迎欢迎，哎呀，好紧张，好紧张，而且，真的是，紧张，好紧张，哎，哇塞，哇，大家帮你的。哎，阿美姐姐，阿美姐姐啊！县长来，我突然一时语塞，不知道该怎么办。我们节目最近是怎么发达，是不是？怎么会这样子啦？你有 cue 我啊？我 cue 你？对啊，应该是五郎老师 cue 你的吧？你要 cue 我说，彰化县怎么都没有来找你啊？啊！真的来了！你进来有听到？鹿港的母亲河整治的非常的漂亮，这样。然后他们也在力邀我来这边开演唱会，然后现在目前在筹备当中。你看这舞台，它是这样子演。彰化县政府，我们这边见喽。我自己讲的啦，啊，无人来吹啊！哇，是你自己看的还是人家叫你看的？人家转给我，我就看到了。哦，阿雷哦，哦，许愿成功哎！是有成功吗？因为你是彰化之光，对不对？啊，谢谢，是很美人，对不对？哎，对，我从很美彰化市，我大概哦不，我在12年前就听到耗子了。哎呦，哇塞，我红这么久啊！我的方院还有另外一个景点，县长要带我。秘密景点去秘境，秘境像城堡一样的地方。城堡，阿美姐带路。好 ，Let's go。Go。哎，你凭什么叫人家姐？阿美妹妹。来，妹妹行，妹妹对我行。而且今天县长要上我们外景。好。你要跟我坐我的车。你要跟彰化代言人一起。哇！哇！哇塞，跟大家长一起坐。哎呦，这才是我们的光荣。县长上了我们的贼船了，请他喝饮料啦！对，来者是客，我们要好好的招待，好好招待招待。你们很会享受哎！你看这边的柠檬，哎呀，老子葡萄汁啦！我跟你讲哦，我们彰化，我们彰化，在2009庄是全台湾密度最密集的地方哦。来，我帮你倒，我这要给你喝的，这要给你喝的。县长帮你倒，吃了又倒，真精悍吗？你会折寿的，我帮你，我来，不可以啊！进好地方。阿美姐跟您报告一下，这一位他也有出过唱片，入围过金曲奖。上次是我们去母亲河的时候，他有一些想法。我是觉得母亲河那边有一个舞台，对，在那个河中间有一个舞台，然后在旁边，如果是在晚上的时候，然后开一个夜间的演唱会会非常好。有啊，有办过啊，有办过。因为现在是请你来，啊对了，对了，对了，谢谢阿美妹妹，谢谢阿美妹妹，就等这一句话了，等这个了，有了，有录到哈，这个地方是王宫，最近刚办了2天的王宫渔火节，然后它包括有2个晚上的演唱会，爆满。演唱会，所以你请了哪些歌手？911、草屯音呐，好，草屯音呐，哎，有没有想过说明年的演唱会啊，就是。可以有一些创作歌手啊，对，等他说，对，两个吗？我这样分买一送一了吗？我们已经有一首歌了，我们赶快再写，谢谢，我们赶快最近再多写一些，赶快多写一些彰化的歌啊。那现在我考你，好，我们彰化有2个2020啊，对，
那为什么二林它是靠海比较近，二水它是离山林比较近？很奇怪哈、哦。很奇怪。嗯。啊！哇塞，四两拨千斤的，太厉害！你太厉害！哇塞，正确答案有这么一说啦，因为离最嘛，离林嘛，那个离，台语就是离开，离开山林，离林啊，离开那个哦最高嘛，离开那个台湾海峡，离最啊，离开最离开山。好多地名都是台语直接翻译的，因为它有很多是旧名呐、啊。对啊，旧名之后，因为后来又慢慢的就改成以前我老会腾口针，就是你要过这个溪，你大概就要把裤子上哦，所以就会腾口针。然后后来他们也慢慢就改名字叫旧港啊，叫什么类似像这样，很多的地名都是这样来的。那丁环堡为什么叫丁环堡？你讲的滇环堡就离你们家很近，对对，那里是水五金的故乡。什么？水五金就是我们洗澡的孝儿啦，洗面洗脸水的五金。哦，水五金呐！哎，这个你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我们有个水五金博物馆嘞。你刚讲的滇环堡那个一年哦，大概产值有到600亿的这个产值。600亿。彰化好多国际化的东西。对。精品真的很棒，这好需要一个代言人。真的，我有听到，我有听到。哎，这一次传得很快，之前好像讲很久才听到，对，一下子就有了。哎呦，竟然带我们来参观小学哦！厉害，不一样。参观小学怎么会参观？哎，小朋友，喂 ，Hello， 下课了，下课了。哇塞，哇塞，有，漂亮吧？远远的看很像上面那一个，那个尖塔，巴塞隆纳奎尔公园。是哎。有没有？有没有起鸡皮疙瘩？怎么可能？各位，这里是彰化方院，这里是方院。哇塞，太不可思议了啦！高地在方院，这像收到，那这里还丢啦。那因为这边是一个海边的地方，他们就会把海的元素给融进去。哦，你知道啊，高地的建筑啊，他就是说他觉得直线。是人类去弄出来的，大自然没有所谓的直线，就是这样弯弯曲曲的，有没有？它就是这样，就是属于这样子。然后他把那个海从那个海岸线这边，然后带进他的学校里面，流到这个学校里面。但上面那个是海波浪，哎，真的有一种流进来的感觉。对，从海那边流进来，然后上面那个马赛克，你看，哇，看到这个马赛克，这个马赛克近看就看到了。怎么会这样？好可爱哦！这有厉害到了，奎尔公园啊，上面红鱼，红鱼就是方院的海洋意象。哇，海豚，白海豚，白海豚呐、啊？怎么会有白海豚？我们沿海有啊。是哦，真的，只是量越来越少啊。沿海有白海豚，我没看过呢。我们又称妈祖，是怎样叫妈祖？最主要它就是在我们的这个沿海那因为沿海地区的话等于有一点守护，而且它是很稀少的、守护了这些渔民，守护这个渔村啊，守护这片土地啊，然后它很稀有，这样很棒。哎，小朋友读这里好幸福哦。这是图书馆是吧？本来是老图书馆，对，它因为年久失修，后来本来要拆掉，要后来我们就经过详细评估之后就那这评估没问题，我们就把它修复这样。那怎么想说要做成这样？太厉害了！设计师他好像想要让这个，既然要修，要修的有特色、有意义。对，但他又是很喜欢高地是他偶像。哦，是这样子，他一定去过巴塞隆纳的。我常常讲，我们就是给平台给有想法的人来发。哦，真的哎。不见了，不见。哎，校长一起来，不可以在外面自身之外，一起来。哇，啊，好神奇的地方，太神奇了啦！好可爱哦，这里。他有一天啊，这边的小朋友啊，他如果真的到奎尔公园啊，然后看到那个圣家堂的时候，他说：“这跟我们学校的小学校一样。”
分，我们会把这里让他有一个期待性，他会更努力的。对，真的是目标就是这样到那里，他会有一个愿景，对他前方会有一条道路。好棒、哦！这个地方太赞了，这个地方太赞了，真的。更棒的是，啊，我们现在要来一场谁是真正彰化人的比赛啊？跟谁？跟谁？彰化之光跟彰化县大家长，我们出了五大彰化冷知识。哎呦，我们要来比赛。哦，好。外面请。哦，好，这么突然。彰化之王，给你，要记得回来代言，然后。哎呀呀呀！代言费要轻一点就好了。谁是彰化王 PK 赛？由我们的阿美县长，耶，对上我们的彰化代言人。第一题，示范彰化不同区域的特殊口音：永靖腔、鹿港腔、北斗腔、社头腔。首先呢，请用永靖腔说出永靖的低压冰冷冷硬硬。低压冰冷冷冰冰。要按，哎，县长没有按。安静的低压冰冷冷冰冰。哇，答对。对吗？对吗？彰化乡亲，对对。请讲出一句鹿港腔。啊，我的鹿港人，我讲的鹿港腔啊。一比一。北斗腔，请抢答。比如说，咱讲鸡，伊是叫做龟。啊，咱来写龟。啊，阮家有饲只乌龟。哈哈哈哈哈。射头腔，请抢答。射头腔，乌龟。把它把它喂，他们都会一个喂喂把它喂，哦，喂去困喂。套路思维代表是福气、禄气、寿气，三位新官的合称，代表着在乎功名甲分配想嘛。对。啊，中华嘛有套路思维，请借问下，多三个兄弟合称嘛叫做套路思维。哇，好快！太快了吧！好行啊！你知道福星都姓什么吗？姓什么？姓梁没？真的都姓梁。年女真人的。对，你如果全台湾看到姓梁的，几乎都是福星的。啊，鹿港是西嘛？鹿港西，西一半，西一半。下头小一半。哎，给它剪掉。这位彰化之光，你知道答案吗？如果刚刚那……我知道，我只是写比较慢一点。那你再重复一次。好拼啊！鹿港啊，秀水啊，给一个，套路思维嘛，对嘛，而且他们连在一起耶，对啊，对啊，他们是三个地方是连在一起。彰化县一共有26个乡镇市，两个市，六个镇，18乡，对，地名很喜欢双双对对，哦，这个我知道，这个会，请说出彰化的两个大、两个埔、两个头。哈哈，大大城、大埔、大村呐，大村大村，大城跟大村，埔心埔盐嘛，社头啊，还有皮头。哇！彰化代言人，谢谢谢谢谢谢县长给我这个机会，谢谢县长给我这个机会。两个西，西周西湖，这个已经有具有可以代言的资格。哦，真的，哇哦哦哦！拿到了拿到了，那个门槛有过门槛了。谢谢县长，谢谢县长，谢谢哇！彰化王，实至名归，彰化王，彰化乡亲，彰化王。第三站我们要去大城。你是不是做了这个企划才知道彰化有大城？没错，而且它是在边边角角西南边。然后大城也是最靠近浊水溪出海口的一个小村落。您记得我有一个彰化学长吗？上次那个学长啊，学长的，挺照挺照挺照。哎，我就问了他一下，是大城有什么呢？学长知道我们是吃喝玩乐节目，他推荐了一个店家给我们，请你播放这个语音。大家好，我学长啊。听讲老祖王今日要去彰化大城，哦，那是一个风高野湾嘞。风高野湾。无啦，那是一个风头水火的所在啦。虽然遐风真大，哦，啊真偏僻，但是遐有一呾古早味的美食，阿爸边。阿爸边。阿爸边。鸭肉边。秘密。实在是真好食。阿爸边。请问我们要吃的是鸭肉扁，鸭肉扁，扁鸭肉就用油去扁，阿爸扁。好了，我先往大城去了，看是不是真正的彰化王。阿爸扁。大城呐、啊，大城初次见面，阿金妹妹，对，啊，大城，
会不会是他以前是一个很大的城市，叫大城？这个真正唔捌来过，他的闹区应该就是这一整条，这两条，是吗？这一条跟这一条，哎，你也懂大城？因为我初恋女友这边的。年轻的时候很常来的。你们刚刚要吃的学长推荐的也是那一间，你们刚刚说吃什么？鸭肉啊，蓝色招牌。阿爸饼。哎，阿爸饼，不是阿爸饼，不是鸭肉饼，是阿爸饼，阿爸饼，哎，好难念哦。阿爸饼，阿爸饼，阿爸，你那头啊，尖啊，罗刷啊，罗刷啊，难得。何在兵？何在兵？鸭肉扁。你好，你好，嗨，我来吃一个冰。阿美姐，你来。你怎么在这里？阿杜讲你再见了。我一定要跟你介绍这里。新蛤蟆啦！阿杜讲明明再见了，阿美姐过来。哎，阿美姐，啊，又再见。要跟你介绍。介绍什么？哦，这头家。头家，哎，头家你好，哎，你好。三十多年啊。上无简单。哎。安尼一块冰，才卖你180块。我有大家看者。哦，足重啊！这当哎，哇塞，好缤纷哦！上面这个是叫什么豆啊？花豆还是什么豆？大豆，好缤纷，这好缤纷哦！看过呢，我们这我头一摆看。阿姐，我来阿妹姐，伊这哪会人多哈？头家发明的口味，啊，人就是真卡人，就是爱食这味啊。大家爱食这个蜜饯就对了，咸酸甜，所以你甲揽落。你当时想到三十万，你讲金边就袂这样。等下，我甲你讲，你甲客这有够重的。安尼这重，安尼一盒卖你180。脏话了，也第一次看。真的，我第一次。我以为里面会是吉亚冰还是什么？对。你看用什么哦？本期。本期。对啦。就是安尼吃，因为顶罐料足多嘛，袂输敢那菜的嘛，冰是饭嘛，来啊，顶罐的迄咸酸甜是菜，跟刚那个姜冰冰很像的那个基底，姜冰冰冰山，流行这样子吃，然后配上咸酸甜，哇，有一个真卡的地名。这个冰老板会这样发明，好像是他想要就是让儿子带去台北，好像是有这样的故事。老板。你当初这样发明是因为什么？你可以来一下吗？炸鸡台北啦，我们家炸鸡台北啦。所以三十几年前，恁家就是用这炸鸡台北学的。这炸鸡台北卖羊吗？对啊，自己人拢买去台北呢。哦，好厉害哦！他就用这个啊，这个有保温效果。保温啦。老板他很好客，你看，他就一定要每个人一杯这样。他现在其实我们在录影的时候，他也是这样。对啊，就是。现在是，对啊，啊，我最近叫阮爸爸妈妈来，啊，阮爸爸妈妈有迄游览车都会去游览，系啊，是因要去西安山呐，安尼吼，安尼，哇，哦，我加料，现场加料啦，哇，多有加料，你看，这是一个父亲对孩子的爱，嗯，这样然后延伸出来。你看咧，食到对，然后你讲头前，就惊大家无食着无啉着，这种。阮中华啦，阮中华，阮中华啦，对啦，歹势啊，中华，阮中华啦，就是安尼啦，吓，惊你枵着无啉着啦，足热情的啦。烂，好个。真的。真的。我今仔日去遐温仔渔港嘛是，我要甲买鱼啊，啊甲买螃蟹，伊讲无啥要送呢。哦产地直送，很老的，很老的，很老啊，很老啊，吼！今仔个红上一颗，很老啊！来，我到底来关嘞，用老板的心头茶来干杯一下，来，哦，大啦，耶！家是大城。啊，你今仔日哦，用这个冰来做一个 happy ending， 真正足赞。啊，个咱。超级大来宾阿美姐甲咱带路，啊，林刚阁有足多，咱还未报到，对不？林刚阁带阮去，好不好？他阁叫耗子代言。谢谢。哇，感谢啦，谢啦。阿妹啊，这个 ending 哦，你帮阮订阅、按赞、加分享起来。帮阮讲起来。这个频道闹着玩嘿。来，记得要订阅、按赞、
跟分享出去哦。谢谢谢谢谢谢阿妹姐，谢谢大家啊！对对，还有 Part Two 哦，第二集见，第二集啊，第二集哦，拜拜拜拜。大家拢知影，中华相关的就是园林的存款数字。嗯，安尼请请问，我当时会当嫁来园林？你没有，我感谢我，谢谢。这可能太难了哦，是啊，这可能。麻烦啊，是啊，拜托啊，拜托啊，感谢感谢。对上你讲，哎，存款数你管得会使。